妹妹，把空调打开一下吧，这太热了，受不了啊！这我们店长说了，现在是淡季，散客不打空调。啊，散客不打空调啊？那怎么样才能打空调嘞？要不你再办张卡吧，办卡打空调。办卡才能打空调啊？哎呦，关键我不办卡呀，那你给我换点凉水啊，这腿太热了，这。就这天气，水龙头里面放出来都是热水，也不凉呀。是吧？你别笑。那乔，你充一个卡吧。什么钱？那我充一个，你充卡呀？是充卡。好嘞。哎呀，充卡一张，空调遥控器呈上来。请点赞、关注、评论哦。